大家好，上节课主要讲了 3D 构成的环境搭建，这节课主要讲一下 3D 构成的原理跟代码解读。我觉得 3D 构成有3个点是核心。第一个点的话，正常3D 模型都是用3个点形成的三角面来做模型。3D 构成的话，它是用椭球来做3D 模型。第二个点的话，它是用 CUDA 自己编写了渲染的前向计算跟反向计算，所以渲染速度特别快，质量也特别好。第三个点是它使用了球鞋函数来做颜色处理。可以看一下这个图，这个就是3D 构成渲染的原理图。A、B、C 这3个的话，可以理解为代码里的预处理阶段。第4个的话是最后光山化的阶段。看一下 A 这个图，它初始化的时候是用点云初始化，每一个点云都是一个3D 高斯点，每个高斯点都有它自己的 SYZ 坐标跟形状大小跟旋转，然后它做 splitting 建设到图片做投影处理，这个是3D 到2D 图片的过程。3D 构成初始化的时候，这几个是比较重要的训练的参数。第一个是3D 构成自己的 SYZ 坐标，还有一个是 Scala 影响3D 构成大小跟形状的参数，还有一个是 Rotation 3D 构成旋转的参数，还有透明度，还有 SH 颜色这几个参数是主要的训练参数。它经过建设投影以后，然后是到 B 这个图。假如这个是一个图片，它是把图片分成泰尔块来处理的。每一个泰尔块，代码里是用16×16个像素是一个块。看这个图的话，有4个块。每个块它有可能有多个高审覆盖，所以预处理阶段它要计算每个块有哪些高审覆盖。这边是计算的过程，计算以后最终看这个的话，第一个块可能按这个图来奖励，它是被2个高审覆盖，所以它计算的时候，每一个块加上每个高审的深度，也可以理解为编号，做一下排序，这样每个高审加上每个块形成了一个2D 高审的列表 list。到这是预处理阶段，然后它跟 CUDA 结合的话是这样的：预处理阶段每一个块都是CUDA 的每一个 block，每一个块里面每一个高审是 CUDA 的一个线程。CUDA 的话可以简单先理解为，第一，它是用核函数来跟 GPU 打交道，然后它是一个核函数会生成一个 grid 表格，每个表格它会计算需要多少块，就是需要多少个 block，每一个 block 可能有 n 个线程，大概是用 block 跟线程做并行的处理，提高加速。预处理阶段就是每个块就是一个 block，每个高审就是每一个线程。到这儿的话就是高审的预处理阶段。最后一个就是最终光山化渲染的阶段。
工程线缆的话，它是每个块是每一个 block，然后每一块不是用16乘16个像素组成的嘛？每一个像素就是一个 thread，然后这个是计算颜色的核心并行计算颜色的核心的代码。嗯，大概原理是这样的，然后一会儿结合代码再看一遍。这个是高深的第二个大模块密度优化的过程。看上面这个的话，第一个形状里面，嗯，有一个高深在里面，它不断优化高深的数量，来优化密度，最终优化以后，按这个形状正好覆盖好。第二个的话，可能就是一个高斯点，特别大，然后它需要做各种裁剪的优化，嗯，这个主要是分割的过程，上面主要是复制的过程。这是密度优化的过程，这个在代码里也有，一会儿再结合代码再看一遍。这边主要可以理解为，嗯，核心变化就是会高斯点的数量会发生变化。它这个技术的话，它的核心不是用扩大写的话，大概就是用 Python 调用 C 加加，C 加加再调用 CUDA，大概就是这3个流程了。第一部分的话，我们先看 Python 的代码，然后第二部分我们再看 CUDA 的代码。Python 代码模型训练的，嗯，这4个是它的核心的文件，这个是训练的核心代码，这个是要训练的数据的场景的核心代码，这个是高斯模型的核心代码，这个是渲染的核心代码。咱们直接结合代码 debug 看一下整个训练的过程吧。然后从开始打一下蛋卷，debug 执行的时候一些重要的部分我会详细再强调一下，然后按 debug 咱们一步一步走吧。训练的时候，第一步就是初始化各种数据跟高斯模型。高斯模型这边我再打一下断点啊。这个 init 方法还是比较简单的，就刚才说的，嗯，大概过一遍重要的就是 syz 坐标，这2个是求显函数的主参数跟其他参数，这个是影响大小的参数，旋转透明度，这个是 2D 的半径，剩下就是一些学习率啊，一些激活函数这些，大家大家看一眼啊，这是高斯模型初始化。这个是场景数据的核心文件，它的初始化的代码我们可以看一眼。第一步主要还是加载，训练集跟测试集数据。它默认提供的是这个数据集，数据集代码重要点我们可以看一眼。先跟到这一步吧。
这个是读取数据集的重要的部分啊。主要是图片的数据跟3D 高深数据集里面重要的数据就是图片数据跟相机的数据啊。相机里面两个重要的数据就是一个是相机的外参，一个相机的内参，还有一些图片的大小。相机外参的话，主要是获取嗯 C2W 从相机坐标转到世界坐标的主要参数。相机内参的话，主要是获取嗯焦点或者叫仰角的参数。焦点主要就是可以通过焦点的大小、角度可以控制能看到多少范围，大概这么理解就行。然后它用外参获得旋转跟平移两个参数，内参获得刚才说的焦距的数据，然后是图片的数据，这几个是重要的参数啊。把这些参数获取以后都放到数据集训练数据集里面，把数据集做一下打乱。咱们再看一下这个代码，这个是返回 camera 相机对象的核心代码。它通过刚才数据集里面获取，C2W 外参、内参，还有一些焦距、旋转、平移这些参数以后，返回这个核心的 camera 对象。如果把那几个参数传过来的话，它会自动计算视图的变化的矩阵、投影的矩阵，然后这个是可以理解为相机的坐标。这个到这儿就是核心的数据集获取的代码。大家自己做数据集的时候，一定要也是一样，一定要有相机内参、外参这两个重要参数，一定得提供好。自己训练的时候，相机参数有问题的话，特别容易出问题，效果也是会大大的打折。相机参数是在特别重要的数据集里面。然后这个是初始化高斯的初始化点云，可以这么理解。如果默认没有提供初始化点云文件的话，它会自己随机计算、随机初始化点云，然后这些都变成可训练的参数。刚才说的那几个重要参数，到这儿是初始化一些数据集跟高深模型的主要代码。这个是做训练的参数的配置跟优化啊。
优化器用的是 Adam，然后这个是学习率的优化，这个是这个之前可以看一眼，就是训练相关优化。这个是背景颜色，我就重要的地方打一下断点啊，然后开始循环训练。这个是西巴的那个代码，如果不用的话，这个不用看啊。这个断点取消一下，往下走。然后这个可以简单瞅一眼啊，这个都是注释化完的。这几个就是高深模型的核心参数、训练参数跟优化器。然后这个是场景数据的核心参数，它核心就是刚才返回相机的数据、焦距、相机的旋转跟位移、图片的大小、投影矩阵、视图变化矩阵。这是刚才说的核心的参数啊。它每次训练会获取一个数据集，跟刚才一样啊，就是相机的参数。然后到这一步就是渲染的核心代码了。它主要参数就是把相机的参数传过去，高深模型传过去。这里面我们也一起看一眼，这就是计算2D 空间的点。这是高斯渲染的一些配置的参数，就是把传过来的相机数据都用这些相机数据做一下 settings， 配置一下。然后这个是库达渲染的核心对象。这个就是高斯点的3D 坐标、透明度、scale 大小、旋转、SHS 颜色。然后这个是库达渲染的调用方法，就是把传过来的参数配置以后把它传过去，然后最终返回渲染的图片数据。这个是渲染的整个过程。如果看 Python 代码的话，还是比较容易理解的。渲染的CUDA 的代码，我们 Python 代码整个流程走完，我们再看啊。
这个就是训练最终返回的渲染的图片数据，然后这个是训练集的真实数据。它这个损失函数的话，主要就是 L1的损失函数跟 SIM 的损失函数，然后是后项计算。这样的话，训练的过程是结束了，下面是一些优化的过程。这个是日志的打印，这个是 TensorBoard 的日志的文件处理。这个代码是刚才第二个图片，再看一下那个图片，密度优化的过程带图片啊，一个是复制，一个是分割。它它是通过配置文件的数据，满足指定的迭代数的时候，它才会触发这个密度的优化。这个代码点进去可以大概瞅一眼，这个进来就是刚才说的复制跟分割，然后是处理一些大于指定的半径或大于指定大小的，它都会做嗯去除处理啊。这是密度的优化的核心代码。继续看一下训练代码，它的核心参数文件是在这个里面啊，可以一起看一眼。这个是配置各种学习率、一些迭代数的核心的参数文件。那这边密度优化的话，是从500步开始，然后是每100步做一下优化。我自己用这级数据集训练的时候，我一般这个密度优化是改成1、2千步以后，然后这个间隔的话，一般配置500这样。每100步做一下优化的话，最终你训练个1万步，模型文件可能就会变成几百兆，特别大啊，效果可能会好一点，但是人眼看不出来多大的差距。这个每100步做一下密度优化的话，高斯点最终变得会特别多，模型文件会特别大。这些参数可以根据你们实际训练的情况自己去调节就可以。这是正常模型训练的代码，然后最后触发模型保存的这个是模型保存的代码。这个就是整个训练的过程啊，这是第2轮训练都一样的，再获取下一个相机，大概是这样的训练。然后开始训练，大家能看到训练速度还是特别快的啊，几分钟就能到达几千的迭代，基本5000以上迭代的话，效果已经很好了。好的，Python 的代码讲解就讲解完了，然后咱们看一下核心渲染的整个代码流程。
这里面重要的一些文件跟流程，我这边也记录了。第一个是刚才渲染的时候调用 C++ 的光栅化的类，然后 C++ 再调用 CUDA 的光栅化的前向计算跟反向计算。大概流程是这样的，我们直接看代码吧。这里面渲染的时候，这个是光栅化的子模块核心代码，它这边引用了子模块的核心代码，然后看一下这个代码，这个是到这个代码，然后它这个代码是 NN 的模型 forward 的时候调用了这个。这个这里面这个方法就是调用 C++ 的方法，主要就是各种调方法里面中间的计算是没有什么的，都是一些判断跟数据。然后这里面调用 C++ 的光栅化方法，到这里的话就是从 Python 到 C++ 方法，这个方法的话它是在这里面定义的。这个主要就是 Touch 的扩展的扩展的方法，调用这个方法，它就会调用 C++ 的这个方法，这么理解就行。C++ 在这个项目里面只是一个连接 Python 跟 CUDA 的一个桥梁，就定义几个方法，然后没有别的。到这就是 Python 调用 C++ 的方法，然后我们再看一下 C++ 这个方法。这个方法是在这个文件里面定义的，这些都是定义一些方法啊。这些方法里面都没有什么特别的代码，然后就是 C++ 代码，然后再调用 CUDA 的代码。CUDA 的核心代码都在这个文件夹下面。它引用了这个光栅化的代码，入口是这个光栅化的实现类啊。主要是看 forward 前向计算的代码，刚才开始一样，都是调用 forward 一直跟踪过来的。这里面就是调用这个核心的方法，就是这个 forward 跟 backward，这里面调用 forward 和 backward 两个核心代码。我们直接看核心的方法啊，它这个 forward 里面第一个就是调用刚才说的，一个是预处理的一个主要方法，第二个是调用渲染的最终的光栅化渲染的两个核心代码。这个文件里面计算不多的啊，所有的核心的代码计算都在这里面，一会儿主要重点看这个文件 forward。这里面主要刚才说的就是这三步是预处理，这个是最终线转，
咱们再回到代码，这是预处理，然后是下面是最终渲染。咱们最终看这个最重要的 forward 的核心文件啊。从这边是开始讲解 CUDA 的核心代码，这是预处理阶段，就是计算投影以后每个 tile 也可以理解为 CUDA 的每个 block， 处理跟高斯球的关系。预处理代码咱们看一下啊，定义一下半径跟 tile 数量。然后对，这里面 CUDA 函数里面，它跟调用在 GPU 里运行，就是主要就是核函数。核函数的话，有这个标志的都是核函数，核函数里面都可以做并行的处理。这个就是做经过投影以后获取高斯的中心点。到这一步是计算 3D 斜方差矩阵。3D 斜方差矩阵主要就是它的旋转跟平移形成的，主要影响就是高斯球的椭球的形状跟旋转。这是计算 2D 的斜方差矩阵。这个是计算行列式值。这个主要就是在方阵2D 的方阵里面获取那个特征向量的方法。到这一步都就可以一直理解为做2D 投影的那个过程啊，计算2D 投影的过程。它要计算2D 投影以后的椭圆的长轴的大小。这边开始计算椭圆的长轴的半径。到这儿就是投影的一些计算。然后计算刚才说的第二步就是每个高斯跟每个块的覆盖关系，这个是计算那个每个 tile 的覆盖关系的方法。到这一步是颜色用的球线函数啊，球线函数这个是以前就有的，这个就不细看了啊。到最后一步的话，存储一些有用的参数，这些是下面渲染的时候要用的。整个流程预处理流程就是刚才图片一样啊，投影的计算，每个块跟每个高斯的关系计算，然后最终是看一下 render 渲染的代码。这个是渲染的代码。渲染的话，它是以每个像素是一个线程，每个块还是一个 block。刚才预处理是每个线程是每个高斯。它这个也是核函数，然后计算一下 block 的大小，然后计算 slide 线程的像素的坐标，然后先做一下判断，这个像素是否要继续计算，是否在这个图片大小里面。这个是处理 block 的覆盖范围跟数量。
定义一些变量、高斯球的编号、坐标、透明度，然后这个是穿透率，然后它是每个像素是跟多少高斯贡献有关，这个是最终的贡献高斯的数量，这个是最终的颜色。上面就是一些定义啊，下面开始循环计算，主要计算每个像素的颜色值。计算一下高斯的编号、坐标、透明度。然后这些初始数据计算以后，然后满足一定条件的，它就会做真正的颜色计算。这个是刚才说的高斯中心点的坐标，这个是像素跟高斯中心点的距离。二 D 斜方刷的逆横、逆矩阵跟不透明度，然后用这个来看高斯概率的分布。把这些数据计算完以后，它这个就是做最后一步的那个这个的计算。大概就是做每个高斯加上一个透明度连乘加，然后是连加的那个方式，这个是论文里面的那些代码。然后开始计算颜色，计算高斯的贡献数量，最终会计算成高斯的数量、穿透力跟颜色。这是整个渲染的过程啊。这个是前项计算，最终返回颜色的数据。然后这个是核心代码，然后还有一个核心代码是反向计算。反向计算这个就不讲了，反向计算就可以理解为前项计算的时候，那些需要训练的参数都经过了哪些的一些公式变化，然后需要做每个参数都要计算它的偏微分。这个就不讲了啊，这个。关于偏微分一些高数的一些计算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宋浩老师的课程啊，像偏微分、线性代数、概率论，在 B 站宋浩老师讲的特别好。我这边也是之前学的，基本忘的差不多了。宋浩老师的这个3大课程，微积分、线性代数、概率论，我也是重新学了好几个月。大家对微积分感兴趣，可以看一下宋浩老师的课。那这样的话，整个代码跟原理就讲完了。好的，那大家拜拜，有问题我们可以随时咨询就可以。